你觉得幸福是什么样子的？有人说，幸福是一家人在车上的时光，事业要稳，开车要安心。那一台真正懂生活的 MPV 是什么样子的？今天我们驾驶着这辆瑞风 RF8 悦享系列，穿行在青岛的山海之间，用一场真实的海岸线自驾来告诉你答案。这辆车给我的第一印象啊，就是仨字儿：有面子。5.2米的超长车身，让你商务宴请也完全够用。我觉得有一点非常贴心的是这个400毫米的超低地台，老人小孩都不怕累，不用踮脚，不用弯腰，这个高度啊就非常的合适，让你从出行的第一步来说就很舒心。其实我相信大部分人啊都是喜欢去乘坐 MPV， 而不太喜欢去开 MPV。毕竟大部分的 MPV 开起来都感觉很难受啊，像在开船，我就不点名了。市面上的一部分 MPV 真是开起来有点遭罪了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相似的经历啊，可以在评论区里面讨论一下。但是像瑞风 RF8 来说啊，就完全不会有这样的感觉。它作为这么大的一个 MPV， 我起步的时候都感觉还是很平稳顺滑的，而且响应的速度也还是蛮快的啊。当然它的加速呢，如果对于一台电车来说的话，其实不算太快，但是你作为 MPV 嘛，那加速肯定不是我们的首选，而且太快的加速度也会让后排的朋友们有一些不太好的体验。那它的底盘呢，采用的是我们德国的专业团队去进行调教，所以说有2个很大的感觉吧，一个是在刹车的时候呢，能够做到不点头，那另一个就是在拐弯的时候啊，尤其是可以看到啊，一些山路上连续的转弯来说，也不会晃晃悠悠，不会感觉特别的颠簸。那这个作为一个 MPV 来说，其实是很重要的事情啊。不管是说对于司机也好，副驾、2排、3排的乘客体验来说，都感觉还是很舒适的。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啊，就是它的能耗做的特别的低，在室内通勤的话，平均1公里可能只要1毛钱。这么算的话，是不是比坐地铁还要便宜啊？综合续航能够达到1150公里，长途也不焦虑啊。我们现在来到这边是九龙山路啊，也是一条非常漂亮的海边公路啊。大家感兴趣也喜欢自驾的朋友们，可以来这边玩一玩自驾，打一下卡。这个我感觉还是一个比较小众的景点吧，但是还是很漂亮的。像这样的有很多连续弯道的一条公路来说，我的驾驶感觉也还是不错的。它的转弯啊都能够做到的比较及时，不管是我作为驾驶位来说，还是我坐在后面副驾的同事来说，都感觉到很舒适啊，不晃晃悠悠的，很平稳的感觉。所以我觉得它也很符合我们今天的一个主题，对吧？海边自驾，从司机到乘客来说都是自在悠闲一些的。同样，这辆车也搭载着 L2 级别的智能驾驶。那对于想要购买 MPV 的人群来说，我觉得智能驾驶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啊，尤其是大家应该会有很多开长途的需求。那么这个时候有一个还不错的智能驾驶，也可以大大的缓解一些你的疲劳，让跑开能够再上一层楼。进入到车辆的内饰啊，首先我的第一感觉还是大气，像这个麂皮的材料，让它的身价感觉又翻了1倍。另外，前面的屏幕其实不是特别多，很简单，但是我觉得这也很符合 MPV 的一个定位，让不必要花里胡哨的功能少一点，也是把价格能够再打下来。瑞风 RF8 完全可以放心。我别的不多说，我想说一个它的物理数据啊，整个车啊是81.7%的高强钢车身，所以从物理层面就可以让你安心。我觉得 MPV 的灵魂啊，其实是让每一个座位都很舒服。那首先我们来到第2排，其实我觉得第2排不必多说，能在这个价位的第2排应该都还是很舒适的。它的座椅呢也是能够一键放倒，而且在旁边以及扶手上也是配备了一个电子显示屏，可以方便你去进行操作。那加热、通风、按摩都不必多说，都是标配。但是啊，瑞风
F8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地方，就是它的第3排也很舒适，让你不必再去坐短板凳啊，一家人出行的时候不用再去想到底谁去坐这个第3排，因为每一个座位都同样的舒适。它的第3排呢，坐垫进深是517毫米，还可以前后滑动240毫米，所以说啊，坐进去整个人感觉还有余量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我坐在第3排啊，然后以我的这个身高来说，我的头部空间还有这么大的一段距离，然后包括到现在我的腿部到第2排的距离也大概是有2拳左右啊，所以说这个距离真的让我很惊讶于这是第3排的一个空间大小。那我们刚刚说完了这个大沙发，再来看看它的冰箱和彩电。先说这个电视吧，全车呢是标配17.3英寸的吸顶屏，那这个尺寸和距离呢，对于2、3排的乘客来观看都是很舒服的。另外还有一个标配的冰箱，从-6到50度，所以说啊，小孩可以在这里看看电视，那老人呢可以在这里喝一点温水。后备箱最大可拓展到2500升，露营装备、婴儿车呢，行李箱全都能够装下，全家出行再也不用取舍了。我相信买 MPV 啊，大家非常会看重这个安全的问题的。3.3千瓦的外放电，让瑞风 RF8不仅是一辆代步车，也是你的移动休息室、移动客厅、移动充电站。好开、好坐、安心。瑞风 RF8悦享系列真正做到了家庭与事业双担当，并且啊，现在的惊喜抢购价只要17.69万元起。说实话，我第一开始看到这辆车的时候，真的没有想到它会是这样的一个价格。瑞风25年100万用户口碑背书，让你能够安心放心的使用它。如果你也想要一台全能且省钱的 MPV， 那么不妨我们一起去线下试试它。